注意哈。所以意思讲，犹太人的宗教传统无多，伫即个法律上嘛无多。安尼意思讲，耶稣是硬硬叫人害死。哦，安尼啦吼。好，过来人的责任甲受审判即个吼，就讲人有责任，因为这是咧讲犹太人恁竟然甲迄个上帝册内的先知甲杀死，即个责任要归伫啥物人？归伫恁的手。哦，啊，所以就讲人毋通人生安尼。 你共做判断吼，啊，到尾啊，煞安怎判着家己？安尼敢知意思？吼，你竟然特别吼伫第7章第52节遐吼，讲你杀死先知，杀死义人，啊以后你要受审判。即句话做好笑的吼，恁共审判啦，到尾要受审判。啊，昨迄个迄幕我感觉足趣味的有无？下面讲你学倒的，伊讲啊你土匪。顶头人看下面人土匪，下面人看伊乌道的，啊是到底谁咧审判谁安尼啦？啥物人咧审判啥物人？啊，咱伫遐咧看，审判人会叫人审判，啊，互审判人煞要过来共审判，啊，这甲迄社会真错乱吼。啊，这一般人就会安尼啊。当时的遮犹太人，吼，圣经话嘛是咧讲因安尼，吼，恁判人罪，结果恁是应该到尾受审判啦。 好，啊，即个吼，真趣味啦！吼，咱看到遮有当时啊，对信仰来分析的是感觉真趣味。虽然是有侪人，咱嘛爱注意遮代志吼。好来，咱要来看最后一项，第4项，上帝新的百姓的生活的记号。遮伫第3章的第16节的中间有咧讲到，你用奉主的名，啊，主的名会有馈力互你，吼，啊，主赏赐信心。 哦，即个吼，迄信心是对你会当靠主的名，啊是信靠主的信心，毋是信靠人家己的信心哦吼。来，第5章的14节的信心，记得来，信甲归主这两项是牵连做伙。我信了，我爱归于主。有人讲有啊，我相信啊，毋过歹势我都去礼拜，啊我嘛无爱对主行，我着敢相信尔。哦，这嘛是一种吼，总是圣经是讲信着要归主。过来第11章是讲。 信归主要搁互圣神充满，啊，这是一个互相的呼应啦，吼，呼应就是讲互相的对话。再来，另外一个强调的就是因的基督的生活。你啊看《使徒行传》第1章、第2章、12章遐拢有讲到门徒因的基督生活。啊，顶下我有讲路加福音足强调耶稣的基督有无？ 吼，天父跟走去祈祷，啊，人咧找耶稣时，耶稣走无去，人讲啊伊走对，耶稣走去祈祷，旷野祈祷有无？啊，真强调路加真强调圣神的同在甲祈祷，啊，所以伫即个所在，伫使徒行传嘛甲遐门徒后来嘛学主安尼常常祈祷，吼啊，所以咱嘛该学主的款式常常祈祷。啊，恁祈祷有祈祷无祈祷，敢有人知？上帝知啦吼，啊嘿啦，上帝知就好啦，吼。 啊，若无说讲，某个人请你祈祷，毋通啦，我袂晓祈祷，啊是，吼，啊是你平时咧祈祷，啊是我祈祷太奇怪，我祈祷拢袂顺的，无事，我祈祷我著像你安尼吼，啊，你若讲句会顺无？会吼，你若咧骂人的时候骂甲足顺，敢毋是？你骂囡仔时候骂甲会牵死，敢毋是？啊，你著常常祈祷，祈祷了会安怎？袂顺啊，著常常祈祷，啊常常。 祈祷定祈祷，带囡仔祈祷，祈祷。我顶礼拜日下晡去参加我之前的老牧师的牧师娘80岁生以后，我去做事会，带前几日礼拜日，啊牧师娘伊就咧讲伊的信仰安怎来，为阿嬷来，啊讲阿嬷就我叫伊讲来去礼拜堂，来坐定定，变来头壳起阿嬷讲坐定定，来搁坐一点，爱来要祈祷，牧师若要祈祷啊，要祝祷，啊伊着手一定爱，安尼。 啊，伫遐迄场尾啊，讲要切鸡蛋糕啊吼，啊，逐个下面就讲牧师去，迄个曾牧师吼，老牧师，你去甲牧师娘祝祷啦，啊，牧师就去啊，啊，就祝祷，啊，牧师娘就甲伊鼓吹，阮阿嬷甲我讲，我着爱安尼做着活体牧师遐着安尼，讲牧师要祝祷啊，着手看着着爱安尼，啊，牧师头壳都甲刺咧，好啊。 啊，食古水啊，无80岁啊，食喜乐讲伊安怎过迄款的祈祷的生活，啊，结果伊的孙仔讲吼，哦，阮阿嬷逐工都甲我祈祷，祈祷足久的，伊个孙仔咧讲安尼，讲安尼足好的见证啊，就是讲咱常常祈祷，啊为着囡仔祈祷，这是咱一个重要紧的基督徒
的生活款式，生活款式。好，后壁咱才家己看就好啊，其他遮就是讲，咱的信仰真了只是荣光上帝，荣光上帝。有当时咱的囡仔你若家祈祷的时候，当时莫讲伤长。你有当时囡仔拄开始的时候，你著甲讲，爸爸祝福你。阿嬷祝福你哦，一句两句，后来就甲讲好，我替你祈祷，互你平安，上帝赐福，甲你同在，一句两句，慢慢啊，莫伤赶紧吼，有当你一摆就祈祷足久的，以后伊若讲来哦，阿嬷要祈祷，囡仔走了，找无囡仔。我人走迄块去，伊就学足侪理由啊，走到无歹人去啊，安尼哦。好，来指导前段，魔术解释到遮吼，咱有啥物问题无？